你可以拍我的背后吗？这就是我的风景。我靠，这个能用吗？我是雷拉 ，I'm 雷拉。欢迎收看，我是雷拉 ，I'm 雷拉。我们今天要来拍什么主题呢？这个我就要好好来跟大家诉苦。因为最近呢，我发现我跟汤宇我们在一起时间长了，坏坏的次数越来越少，不知道是我没吸引力了，还是他对我没兴趣了。所以呢，我请我的经纪人准备了一系列角色扮演服装，我们就来看看汤宇对哪一套比较有感觉。我们准备了血氧机，要来给他测试一番。今天假设我穿这一套呢，他心跳跳特别快的话，代表他对这一套比较有感觉，有助于我未来床上的幸福。好了，废话不要多说，先来试试看汤先生的心跳是多少。还没有换装的情况下，他的心跳是67。那我们就来去换第一套。你先换蒙眼吗？蒙眼不用特别讲吧。等一下会有那种让你摸材质的环节哦。自己不知道是爽到你还是爽到观众哎、欸。OK， 你不要怕我房间啊，乱哎、欸，像被炸过。好了，你先出去。准备。好。我是都是先摸奶啊，他想先检查这个漏不漏，这个这么漏不行啊，喂，遮住遮住，我有穿安全裤，感觉会有藤条，来吧，帮我吧，哦，小护士，你好，我要贴你的心跳，来，不是，这不是这样用的，我教你怎么用，这个是我在用的，来，我帮你。有了，他有变快。我怎么没看到他的？来，哎，他为什么看到我的奶头就变69了？数字会说话。医生，今天剩最后一个客人，就是你要去吃饭吗？我们今天加班。你说在8爪以上面加班吗？脚要张开开，让你先擦。晚上帮你看看，拨开看看。下一套。我睡着了。我握你的手。再看这是什么？还有这个。哦，有个帽子哦。我们先看看你这样摸一摸你心跳。旁边是怎么这样子啊？太硬吧！不能拍，不能拍。是啥？风景。我刚是摸到这里啊、喔，对，是摸到这里，想说干旁边是漏的，他妈太硬了吧，我摸错地方了。你平常对空姐是没有感的、喔，之前都在中国坐飞机那种行内的，有多丑？我讲认真的，我觉得航空公司他们一定自己知道。如果行内线的那种空少的空姐们，行内素质一定偏差一点。但如果是海外线的，他们有门面的，对不对？素质都会偏高。真的、哦？绝对是这样子，我敢跟你保证。就连台湾自己也是，如果他走行外线那种，通常都要高要漂亮。啊，如果你飞机门马祖，有可能就会有阿姨出现，剪掉。哦，我讲这个心跳比较高。我上次在装法的时候，然后听到秘辛，就很多空姐都是心运非常强大，性生活非常丰富的。是啊。是没错的，可以分享一点。那你怎么知道？节目效果，节目效果。发烧了！我他妈的半空姐没感觉。下一套，下一套。哦，这个西上化学生服。哦爆表了，学长，学长，我下课。下课一楼残障厕所见。你怎么知道是残障厕所？因为我去过。是学长吗？剪掉。更快了。没有哎、欸，你刚跟空姐坐在那一段比较快、欸。我比较喜欢黑色的袜子。真的？现在才知道。我现在才知道。黑色袜子我觉得是很优秀的。好吧，对你没感觉。不过我的学生服蛮不错的、啊。69。你看是不是会说话？好，我去换下一套，你继续睡。那我们现在就去换下一套吧。Go！ 换下一套什么？马上配了。这个是拿链子，还是这里好摸？在哪摸出来的、啊？摸不出来吗？那你张开眼睛吗？啊！是走错棚了吧？这是什么棚？魔力？魔力！我跟你讲，魔力是我绝对不喜欢的。他超讨厌。对啊，我不知道大叔我在喜欢魔力什么意思。剪掉。
你看吧，六十二。好肥，六一了，变成到谷底，六十了，好肥。这个其实蛮不错的，我觉得情侣可以自己试试看这个。我还以为是什么马戏团小丑，不然变魔术了。说我知道什么了 ，OL 对不对？那打电脑，直播很顶哎。没有袜子，或者不是有穿袜子吗？你是不是很想看袜子？袜子蛮不错的、啊。OL 还行吗？我很喜欢那种穿黑丝袜的 OL。对啊，我也觉得要配个黑丝袜。老板，跟你呈报一下，这是我拍的 A 片。老板，这个动作满意吗？可以。那观众，我们晚上试一下。身材还行。你这个报告做得很棒。那奶头行吗？来着不错。OK， 好，好，那下一套，啊，继续睡。我靠！好重啊！怎么回事？是的，老师。你啊！哎、啊欸，同学。为什么要对老师这么凶？我不喜欢戴眼镜，拿掉，拿掉，拿掉，但是你刚刚扁我一下非常痛，我要扁回去。啊，不要！他很喜欢。是我心跳有点快。换这里了。九十一，九十四，快马加鞭，九六，九八，九八。最后一套不行的话，就真的很被动。好，我要拿出我的最高品质了。跳个舞。好啦。好费，好费，五十九。最后一套是什么？最后一套是我自己的情趣内衣。我算是最厉害。对，应该算是最厉害。我确定可以过。确定，确定。你先出去，我靠腰，我花钱。啊，打开喽！这边看也是还好。那你看背面。哇、哦，不是背面已经拍了吧？已经拍了。背面不能用。七十。有啊，又比较高。刚刚对我。哎呦喂，有给面子。这真的能用吗？没有啊，也才68。他刚刚讲他跟空姐坐在那边80哎、欸。你可以拍我的背后吗？这就是我的风景。我靠，这个能用吗？看又回到60了，因为他根本对我没有兴趣啊！请问一下，老公大人，你到底对什么有感觉？直接裸体就好了。真的吗？不然不可以在这里裸体。可是我每次在洗澡的时候，也没看你心跳变快啊。就知道你有没有摸？我有摸啊，你都软软的。那请问你看我穿这套的时候，下面有没有微微的地方？他差点就要出来了。所以这套你是 OK 的。这套是今天最好的。所以总结来说，你最敢这个。对，这个最棒。那你今天干嘛换这么套衣服？那还用说，还不是因为我发现了一个放置型手游《少女回战》，里面有非常多香香的妹子，都跟我一样性感漂亮。触碰它的话，还会有发出的娇羞声音哦。而且它还有精致的美少女立绘，加上它是由日本顶级声优幽木以及鬼头明里所配音的哟。原来是个无情业配啊。这个游戏最吸引我的是，因为它是放置型手游，既轻松又不累，而且它是一个策略型的玩法。不同的香香妹子可以搭配不同的技能组合，随时随地都 easy play。所以现在只要下载《少女回战》，从影片下方下载我的专属连结，就有机会获得现金150000。再跟你们说一个好消息，我的专属连结上面有一个战力排行活动，14天后战力最高的三位，每人可以直接获得30000新台币哦。真是感谢大干爹《少女回战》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如果观众朋友喜欢我哪一套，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。我想看我跟汤宇在拍什么影片的话，也在下方留言告诉我。我是蕾拉，他是汤宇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好了，再用水。